最近，我爱上了游泳。不对，应该说，我爱上了游泳池。有许多感觉，每个人一定都会体会到。比方说，性快感。不知道其他人是在哪里，用什么方法体会这种感觉。那是我意外发现的秘密，游泳池的出水口，那些小小的泡泡，靠近它就会出现很棒的感觉。那个女生常常来游泳，可是她老是趴在游泳池角落，脸上带着一抹神秘的微笑。我觉得她那个样子很迷人。红姐。好像不太会游泳，那你都一直站在旁边路边。我不太会换气。其实换气不难啊。真的吗？只要抓到诀窍，其实简单。可以教你。好。我还蛮喜欢游泳。真的吗？我也很喜欢游泳。去哪里啊？游泳啊。游泳？干嘛突然间那么喜欢游泳啊？游泳对身体很健康啊，你要一起去吗？不要，我穿泳装还能看呢。好，那我出门了。过的时候，我喜欢游泳，因为在水里面哭，别人也看不出来。告状哦！你换你换你换！
自己脚趾头吗？你讲你啊，你有听到吗？今天还教你那个换气，还要手扶持。我先这样子，从那边往后这样提上来。但刚开始可能会呛到什么，那还对，对，那就是有事。切，假教学之名，刑法灭之实。啊你。当然，我们这一群每一个都是连打过票费的。然后头往后躺。怎么会换气？两次没有换气。肩膀上有个点呢，是啊，肩膀上有个云门穴，这里怎么样？有感觉吗？超痒的，这里耶，这里有感觉吗？不敢笑，认真一点啦，你全部都是笑穴。你的敏感度要是跟小雪一样多就好了。好啊，那我来帮你找你的敏感带啊。所以你们已经长了。
你连自己的敏感带在哪里都不知道，难怪没感觉。你像他大海捞针吗？敏感带，去问我妈好了。笨蛋哦，这又不是针灸，而且每个人点都不一样啊。那你帮我找啊。好啊。那躺好，闭上眼睛。不准偷看。不准笑。我跟你说，你们男生啊，不要只顾着自己爽好不好？我都帮你圈起来了，红色的点是我们女生被摸会很舒服的地方，你好好研究一下，这是你们男子汉大丈夫应尽的义务。做爱，为什么跟他做爱？这种事还要我帮你说？就不会说啊。自己的身体喜欢怎么会不知道啊？你们做爱做假的、啊？你就主动一点啊！拉他的手，教他这样摸，这样摸，这样摸，摸到你就给反应嘛！哎呀，痛哎、欸！连这种事不敢，几岁啊？干嘛这么生气啊？就气你不会做，想做啦。耍什么白痴啊！最近常看到你女儿去游泳池哦。她就说哈，趁冬天要把游泳学会，这样夏天她就可以穿比基尼啦。哎，你也可以去游啊，常顾别人身体，自己身体也要顾。这给你，这个是什么啊？这个啊，是我自己录的游泳教学 DVD， 可以先看一下。游泳真的很简单。不要啦，我太胖，不敢穿泳装啦。不会啦，有两个月，马上恢复少女身材了。真的，先看喽哈。那我先走了。嗯、哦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
干嘛？哎，没什么，你怎么还没去睡啊？干嘛这么紧张啊？你不在偷看黑片？嗯。反正我们家每天都在上演 A 片啊。哎嘿嘿。教练还蛮帅的，赶快去睡啦。Emma，游泳真的对身体很健康。我要出门哦，中午才回来哈。去哪？我约了朋友去爬山啊。爬山哦，小心哦。好啦，你继续睡，我不吵你了，吼。喂，你干嘛？继续打，在偷懒啊！不要以为没看到。来，脚打直，继续打水啊，继续。好好打。怎么这么早来？哦，我刚刚去运动啊。
后想说顺便买早餐给你。谢谢。妈妈先进来。你妈呢？她去爬山，中午才回来。先把外套脱掉。哦，好。我刚骑脚踏车，不管你弄脏，所以他弄脏就错。时间还早，你要不要一起睡？好啊。怎么了？我妈溺水了。你妈不是去爬山吗？想到中间会那么深，突然间踩不到，一紧张就乖乖伸个腿嘛。可是人那么多，不好意思。是运动，又不是选美，你们担心那么多。这样，在你店里啊，我身体是你的，在这里身体就是我的啦。我有一对一保证班，把你教到会。给你啥意思？好，喝茶。这个是给你氧气固身体的，这样子你下次 MC 来就不会痛了。妈，我问你哦。什么？性感带在哪？哎呦。孩子人有耳无嘴，不要问那么多啦。到底在哪里嘛？这个每个人的都不一样。是哦，那你知道你的在哪吗？我不知道啦。很烂呢，都生过小孩了，还不知道自己的性感带在哪。每个人的都不一样。
结果我妈只告诉我这个很烂的答案。不过我想她没有骗我，因为她的脸都红了，真好笑。我妈可以一针戳到别人的穴位，对自己的身体却那么的不了解。很多事大人都很爱装会，很爱教我们，但是这件事好像只能靠自己去找答案。我觉得身体里有很多开关，像一道迷宫，蜿蜒又曲折。说真的，打开那一道开关的钥匙到底是什么？是性感带吗？好像是，又好像不只有这个样子。说实在，我也不知道。我只知道，当仔细聆听身体的时候，才会发现它的存在。我记得靠在游泳池的出水口时，那道开关会被打开。那天下午，小咪的手在我身上很慢很慢的移动，那道开关也被打开过。我跟小康约好要一起找出彼此的开关。不知道我妈是不是也想找出身体里的那道开关。文章写说，法国人把性高潮形容为小小的死亡。我没有死掉的感觉，在那一刻，我却想起游泳池，想起身体在游泳池里前进的时候，那种舒畅自在的感觉。这种感觉好棒。我喜欢这种快乐的感觉。我喜欢我的身体。谢谢你，你让我感觉到有身体好好。有身体好好，所以我一定要很珍惜它。
哎呦哎呦，双手打直又放松，哎呦哎呦，哎呦哎呦，手伸来挥作，哎呦哎呦，哎呦哎呦，抬起头在地下游，哎呦哎呦，哎呦哎呦，来呀加油，向前go，小精神先去站好，哎呦哎呦，哎呦哎呦，向前走，哎呦，跑跑躲躲，感觉好轻盈。我觉得我一直浮起来，一直飘起来，一直飘起来，就是。那全部觉得然后从右到左，那是快乐的入口，求求爱情告诉我。双手打直，肉放松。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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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分波瘦身，来回坐。哎呦，累死了，要不要再来一次啊？啊！哎呦，宝宝多多，感觉好轻柔，上面飘着爱情的小舟，慢慢游走来到右。就爱情告诉我，慢慢右左来到右，然后再从右到左，那是快乐的入口。就爱情告诉我。